宿王昌龄隐居，常见。清溪深不测，隐处为孤云。松际露微月，清光犹未君。茅亭宿花影，药院姿台闻。余意谢时去，西山鸾鹤群。这首诗的意思是说，清溪流向深不可测的石门山谷，隐居的地方只有孤云相伴，松林梢头露出微微月光，这清幽的月光也好像专为你送来的。茅亭夜静，花影好像已恬然入梦，种有药草的院子到处都是斑斑苔痕。我也想要像他这般辞去世俗之累，与西山的鸾鹤为群去了。再读一遍，宿王昌龄隐居，清溪深不测，隐处为孤云。松际露微月，清光犹未君。茅亭宿花影，药院姿台闻。余意谢时去，西山鸾鹤群。